3分钟用 AI 架好你自己的网站，从网域购买到网站上线完整实录。你知道吗？以前要架一个网站需要好几个小时，你需要写 HTML、CSS、JavaScript， 需要设定伺服器，需要买网域，需要设定 DNS， 还要学会怎么把档案上传到主机，整个流程充满了技术名词，光是要搞懂这些东西就已经让很多人放弃。但现在 AI 改变了一切 ，Cloudflare 的 AI Agent 把整个流程浓缩成自然语言对话。你只需要会打字就能做到以前需要专业工程师才能做到的事情，从购买网域到网站上线，全部可以在15分钟内完成。今天这集我会带你一步一步用 Cloudflare 的 AI Agent 从零开始建立一个完全属于你自己的网站，并且绑定你自己的网域，让全世界都可以访问。那么 Cloudflare 是什么？我先快速说明一下 ，Cloudflare 是全球最大的 CDN 和网络安全公司，他们的网络覆盖了全球200多个城市，有着业界最快的 DNS 解析速度，财富500大企业有超过70%都在使用 Cloudflare 的服务。而 AI Agent 是他们在2024年底推出的新功能，专门为了让非技术人也能快速建立网站而设计，背后串接了他们自己的 Workers AI 能力，可以根据你的自然语言描述自动生成和部署网站。这个技术是基于他们多年的边缘运算经验沉淀下来的产品。这个服务目前是完全免费的，你不需要输入信用卡，只需要一个 Cloudflare 账号就可以开始使用。免费方案已经包含了足够的功能和流量配额，对于个人网站和小型商业用途来说完全免费。让我们开始吧。第一步，打开你的浏览器，前往 -cloudflare.com。如果你还没有账号，点击 Sign Up， 用你的 email 注册一个新账号。注册过程很简单，只需要 email 和密码，不需要电话验证。假设你已经有账号了，直接输入你的 email 和密码登入。登入之后，你会看到 Cloudflare 的控制台界面，看起来很丰富，有很多选项，但不用担心，我们只需要用到其中一个功能。在左边的选单列找到 Workers and Pages， 点击进去。这个功能是 Cloudflare 用来让开发者部署网站和应用程式的工具，而 AI Agent 就是基于 Workers 这个服务建立的，只是包装成不需要写程式的界面。进来之后，你会看到一个建立应用程式的选项，点击 Create 这个按钮。这里有2个主要选项，一个是 Workers， 这是给有程式背景的人使用的，需要自己写 JavaScript 或 Rust 程式码；另一个是 AI Agent， 这是我们今天要用的，让 AI 帮你生成网站，不需要写任何程式。点击 AI Agent 进入。现在你会看到 AI Agent 的界面有2个主要功能，第一个是浏览范本，可以看别人已经做出来的网站当做参考，看看 AI Agent 可以做到什么程度。第二个是建立自己的专案，从空白开始自己设计，点击建立专案。在建立之前，先让我介绍一下这个服务的特点。AI Agent 使用的是一个叫做 Durable Objects 的技术，这是 Cloudflare 专利的分散式运算架构，可以让你的网站状态在全球各地保持同步，而且因为部署在全球200多个城市，有着极低的延迟。现在输入你的专案名称，这个名称会成为你网址的一部分。假设我们取名叫 My Portfolio， 注意名称格式只能使用英文小写字母、数字和连字符，不能有空格、中文或是特殊符号。取好名字之后，点击 Continue， 系统会问你想要使用什么语言，我们选择繁体中文，这样生出来的网站会是中文界面。如果你想要英文或其他语言，这里也可以切换。设定完成之后，点击 Create 建立。我的天，不到10秒钟网站就建立了。你可以看到 AI Agent 已经帮你生成了一个完整的基本网站，包含首页、关于页面和联络页面，全部都是用繁体中文，而且设计非常干净简洁。在右边的预览视窗，你可以马上看到网站的样子，有漂亮的图示，有流畅的排版，有专业的字体选择。这个网站已经部署到全球了，任何人都可以通过网址访问，而且有 HTTPS 保护。让我帮你客制化一下，让它变成真正属于你的网站。点击 Edit， 网站会打开一个 AI 编辑器，在这里你可以用自然语言告诉 AI 你想做什么，修改任何内容。假设我是个摄影师，我想要我的网站展示作品集，我输入把我改成一个摄影师的作品集，网站主色调用深蓝色，加上我的名字叫恩妮，主要展示风景和人物摄影，每张照片下面要有拍摄地点和拍摄时间。AI Agent 收到指示后立刻开始修改，不用1分钟，你就会看到全新的网站标题变成了恩妮的摄影世界，背景变成了深蓝色，充满了摄影风格的设计感，相簿里都是风景和人物照片，每张照片下面都有拍摄地点，这在传统方式需要好几个小时的工作，现在只需要几秒。这就是 AI Agent 最强大的地方，你不需要学任何程式，不需要懂设计，也不需要请人帮你做，只要会描述你想要什么 AI 就帮你做到，而且修改是即时生效的。
现在让我展示另一个案例。假设你是个健身教练，想要建立一个线上预约网站。我说把我改成健身教练的预约网站，需要有课程介绍、教练个人简介和一个预约表单，功能变成让客户可以选择时段和填写基本资料。几秒钟后，网站就变成了一个完整的健身教练网站，有漂亮的首页，有教练的经历和认证介绍，还有一个可以选择课程和时段的预约系统。这在以前需要找设计师、前端工程师、后端工程师，起码要几周的时间和几万块的费用。现在让我说说如何让你的网站上线，并且使用你自己的网域。这个步骤可以让你的网站看起来更专业。首先，你需要一个网域。如果你还没有网域，你可以用 Cloudflare 提供的免费次网域格式，是你的专案名称、你的账号 workers.dev 这个网址可以直接使用，也支援 HTTPS。虽然不如自己的网域那么专业，但作为个人使用或展示作品已经非常足够。但是如果你想要看起来更专业，例如你的名字.com 或是你品牌.com， 那你需要购买一个自己的网域。在台湾推荐你到 Namecheap 或是在 Google Domains 购买网域，费用大约1年10元美金起，有很多后缀可以选择.com、.net、.org， 甚至是中文网域。假设你在 Namecheap 购买了 yourname.com 之后，要怎么绑定到 Cloudflare 呢？回到 Cloudflare 控制台，点击 Workers and Pages， 找到你刚才建立的网站，点进去找到 Custom Domains 这个选项，点击 Add Custom Domain， 输入你购买的网域名称 yourname.com， 点击 Add Domain。Cloudflare 会要求你设定 DNS， 你需要到你的网域注册商那边把 Cloudflare 提供的 DNS 记录新增到你的账户里面。具体来说，你需要在 DNS 设定页面新增一笔 name record， 主机名称填 www， 指向目标填 your project your account workers.dev， 在视情况新增一笔 a record 或 quad a record。设定完成后，等 DNS 生效，通常需要5分钟到48小时，取决于你的网域注册商和你的网域之前是否有快取。DNS 生效之后，你就可以用你的网域 yourname.com 访问你的网站了，而且会自动有 HTTPS 保护，你不需要另外设定 SSL 凭证，因为 Cloudflare 会自动帮你申请和更新。这就是整个流程，从建立账号到网站上线大概只需要15分钟，其中大部分时间是在等 DNS 生效，实际的操作时间大概5分钟就够了。接下来我想说为什么我特别推荐用 Cloudflare AI Agent 而不是其他架站工具。第一，速度。传统架站光是租伺服器、设定环境、部署代码，这个流程最少要1个小时多的，可能要好几天，但是用 AI Agent 不到10分钟网站就上线了，而且是自动部署到全球。第二，价格。传统架站需要租伺服器，每个月最少要10块美金，但 AI Agent 的免费方案，每个网站每天有10万次请求配额，对于个人网站或小型商业网站来说完全免费，而且包含 SSL 和 CDN。第三，维护。传统架站需要担心伺服器更新、安全漏洞、效能优化，这些都需要技术人员处理，但用 AI Agent 这一切都由 Cloudflare 帮你处理，你只需要专心在内容上。第四，安全性。AI Agent 原生就有 DDoS 防护和 Web Application Firewall， 如果有人想要攻击你的网站， Cloudflare 会自动在边缘节点拦截攻击流量，不会让你的伺服器受到影响，这对小型网站来说是很大的保障。我再补充一个很多人不知道的功能，如果你想要删除或修改网站上的任何内容，只需要再次点击 Edit 网站，然后用自然语言告诉 AI Agent 你想要做什么。例如我说把首页的标题改成欢迎光临，并把联络页面的 email 改成新的地址， AI Agent 会立刻帮你更新，更新完之后自动部署到全球，不需要任何额外操作，这个即时更新的体验是传统架站完全做不到的。让我说说这个工具适合的使用场景。